自己跌倒，不管小脑袋留下多少问号，有你才是最重要最重要。吴征学长，有事吗？那个学长，生日快乐。初恋。这是我送给你的生日礼物，希望你能喜欢。锦宁科植物，耐风、耐旱、耐半阴。我认为它的美不是因为它的颜色，而是因为它富有生命力。我希望你可以自己养着它。学长，学长，其实我一直都想谢谢你，谢谢当年那个在我无助的时候让我鼓起勇气的人。你可以把嘲笑当作垫脚石。当时的你需要有人给你信心，而我只是碰巧成了那个人。嗯，所以今天的我希望能在你面前勇敢地说出自己想说的话，也就没有遗憾了。学长，生日快乐，希望你能像初恋一样向着阳光快乐生长。谢谢你。说呢，你不是说你受伤了吗？我要不这样说，你能来吗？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来，把包给我，给你戴上帅气的生日帽。OK。生日快乐！哥，谢谢你陪我一起长大。以前一直都是你在爸爸面前替我挡着，以后去做你自己想做的事，有我挡着。但如果你能偶尔帮我分担一下火力，就更好了。哎呀，吴征，以后呢，我就希望你心里少点事儿，像我一样没心没肺，活着不累嘛，是吧？嗯，同意。嘿嘿。哥，这榴莲馅的。对，你不是最喜欢？哎，我哥最受不了榴莲味了。那怎么办？把包还我。哥，学长，吃两口，闻着就吃香，你就相信我。哎，礼物礼物。哦，对对对，我们可拆礼物了。拆礼物喽！哈哈，逗
破苍穹，全集。对啊，连最新的那版都有啊。当然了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可是排了很长时间队才买到的。听说小时候偷偷买了两本，还被你妈给撕了。呵，你看连绿对你多有心啊，最后一本手抄版，我朋友多早就想买。我看他是对你别有用心吧，包还我。瞎说什么呢？啊，你拆我的，你拆我的。好好好，包。顾正，遮阳布。你妹妹可有心了，我告诉你啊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正好挂宿舍床头。嗯。这样啊，既不耽误大胖、二胖、三胖晒太阳，也不影响你们休息了。你可太会选了，我的天哪！这样以后我就可以直接把它挂到窗帘上。还有那个可恶的死无声，每次在我睡午觉的时候，总是喜欢把我的窗帘给拉开，烦死了。你们俩拿我当挡箭牌了。什么挡箭牌啊？我们来一起拍个照吧。三二一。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神神叨叨。哎。嗯。怎么了？南京夏日舞会。南星的传统活动。我听学姐们说，舞会最精彩的部分其实是那些五花八门的表白。那要不咱俩去参加吧。你是在邀请我？这还有别人吗？你真的要跟我一起去啊？哎呀，帮个忙嘛，没你不行，谁让我们是最佳拍档。他居然不约柠檬，约我，莫非？不对不对。啊啊啊！好啊。你答应了？嗯。那我去准备准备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嗯。五月，林绿呢？你们俩天天出双入对的，怎么还问我呢？哎，你找林绿干什么呀？我找他商量一下舞会的事儿。夏日舞会，这大兄弟终于要开始行动了。他从高中等到了现在。什么行动啊？当然是表白啊！他一直说要在一场浪漫的舞会上完成一次最完美的表白。和谁表白？那当然是柠檬啊，柠檬可是这次我们舞会上的焦点，就光我们系就有好几个人对他虎视眈眈的。哎，真不愧是林绿啊。原来只是让我打掩护吗？真男人。哎，